相信很多朋友跟我一样，一到春天就爱咳嗽，因为春天季节交替，特别容易受凉，一到晚上就咳个不停。前几天78岁的老婆婆给了一个配方，没想到试了几天，效果真的不错。今天就把它分享给大家，有和我一样症状的朋友可以试一下哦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洗净的白萝卜，洗干净后把它切成薄薄的片，然后放碗里备用。下面我们准备一把橘子皮，放入碗里，加一勺食盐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。我们把橘子皮洗一下，橘子皮的表面有时候会残留一些农药和细菌，我们用盐水洗一下，可以很好的把表面上的脏东西去掉，然后再倒入清水把它冲洗一下。这个时候差不多已经很干净了，然后把它跟萝卜放在